金针菇续集来了。我哥说他在下边练了，他说一口金针菇那都是玩儿，那么好，金针菇续集给他安排了，让他来一个。每天晚上练到12点，然后早上9点起来上厕所。啊、给你挑个小的来吧，挑个小的，快点吧。我练的不是这么大的。那你练的是多大的呀？我练，试试吧。弄半天你没练呢。我练的是这么大的，一口一口来嘛。你一丝儿一丝儿吃得了呗。哎呦我的妈，你真恶心，你是上边打吃去吧，我来吧。啥也不是，我白相信他的话，猪都能上树。别挣脱烟了，都是整坨出来啊，嚼不碎。整坨出来。拿上后边吃去去去去。干啥干啥啥不行，吃啥啥不剩。哎呦呦，卡嗓子眼啊。我练的没那么大，我练的是小块的。你撕撕着吃去吧。嗯。